或吉利丁片用冷水泡软和牛奶。一勺料酒去腥，加入适量清水、生抽、老抽、白醋、酸梅酱。我们上的调料，记得截图保存，腌制1200秒，原地起飞。火遍广东、香港的绿豆西米露来了，清凉又解暑。蒙片煮到绿豆出沙，加冰糖，搅匀放凉备用。豆坛和绿豆汤一起搅拌均匀，冰冰凉凉，夏天怎么喝都喝不够。很多人喜欢吃蒜香排骨，但却不知道怎么做才好吃。多和两个顺产的鸡蛋，一袋小酥肉专用粉，均匀的裹满排骨，8分钟即可捞出，外酥里嫩。料酒腌制15分，一袋小酥肉专用，炸虾又香又脆，特别好吃。两个皮蛋和大米一起使劲抓稀碎，抓成这个猫样。一定要加滚烫的开水，扣盖焖煮30分钟。瘦肉里加盐和胡椒粉，生粉一勺，香油抓匀。